嗨，大家好，我是 Bonnie。嗨，大家好，我是 Max。今天呢，我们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在加拿大 BC 省注册公司的一个小小的经验吧。通常公司分为三种形式，第一种是 sole proprietorship， 就是咱们俗称的个体户。第二种呢是 partnership， 就是大家几个朋友一起合伙开一个公司。第三个是 incorporation， 就是有限责任公司。对，之后我们会跟大家讲一下这三种公司的类型有什么区别和责任上的不同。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是注册了个体户的这种形式，因为呢是最大的考量是从收入的考量，因为我的朋友他们也开了公司，公司呢因为他们的每一年的收入不是特别多，他就当时建议我们从收入的年收入的角度来说，如果你大概就10万左右的流量的话啊，你就直接开一个个体经营，这样子好操作，也省钱，开这个公司最省钱，好像只要40块钱。对，然后那我当时就是注册了这样子一个公司。但是这个公司呢，最大的一个问题是它是要无限责任公司。什么叫无限责任公司呢？其实无限责任公司最通俗易懂的一点呢，就是一旦公司出了什么问题的话，你的责任是无限的，就是这个是持续性的，是无终止的，就是只要你人在，你的这个责任就永远的存在，这样子的。所以呢，就对于风险特别小的这种企业或者经营者来说呢，是比较合适的。那我们当时呢，就是因为周围朋友都是没有太大风险的这种，所以我们就注册了这样子的一个公司。后面之所以为什么要改了呢？那就是因为保险公司给我们说到了，就是你们的责任是非常大的，你们买的保险应该更高。那我们当时就问他为什么大，当时我们其实都不太懂，就是有限责任公司和无限责任公司。保险公司就和我们提出来，你们最好是重新注册一个有限责任公司。因为像保险公司说，像家具行业这个其实算是风险比较大的一个类型的企业吧。对，因为有员工要搬东西抬什么的，这都是有很大的风险的。然后比如说客户啊在你们店里面了受到伤害啊，是吧，这都是有很大的风险。如果说是需要无限责任推及到股东身上的所有的，这个是对股东是风险很大，而且是对经营者是很不公平的。我们就后来就想了重新注册一个有限责任公司。个体经营和有限责任公司注册我们都是找了专业人士去做的。像第一个我们是找了 BC 省的一个非盈利组织，或者是微盈利，对，微盈利组织叫 BC Small Business。当时就是99块钱一个 package 就帮我们去做了。然后后面的这个因为有限责任公司里面牵涉到股权，还有股权的划分，很多乱七八糟，其实到现在我们自己很具体的我们都不太懂怎么操作。因为我们当时是直接找了律师去做这些事情的。 对， 对，所以建议大家如果要开这个类型的公司还是能够找一个律师，因为他们会给出他们更专业的意见。还有会计师。对，还有会计师。对，这都是还比较重要的。 对， 对，因为他们会在最开始的时候对你的股权做一个未来的规划，这样子你以后呢，比如说你有再增加合伙人或者减少合伙人或者怎么样子的一个调整，就和你留有了一定的空间啊。所以呢我们其实是很建议花这个钱不是特别多，但是值得。 partnership 的话呢，我们大概也了解了一下，其实 partnership 就是和个体户是一模一样的性质，它也是无限责任公司，唯一的区别就是它有多个个体户在里面，就是比如说有个体户经营，比如说我们刚开始注册的就 Bonnie 就是一个，那第二个就是 partnership 呢，就是很多个 Bonnie 在里面。对，就是如果公司有什么问题的话，就是大家一起，大家要分摊这个责任。对，分摊无限的责任，就是每一个合伙人他都要负到无限大的责任。所以注册公司一定要根据你们的实际情况来选择，就是有时候问别人的意见是很重要，但是如果别人对你要做的行业不清楚的话，他的意见不一定实用你。有，就像我们的朋友其实对我们帮助很大，就是当时和我解说了很多的东西，
但是呢，后面经营起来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要承担的风险是要比他们的风险要大很多的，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宁愿在费了很大的事情，因为我们当时很多合同都签的是之前的公司，然后后面全部都得改，全部都改了，费了很大的功夫去做这个事情。对，我们的经验是这样子，对于我来说，首先不要贪小便宜。那我最早的时候，我觉得就是做个体的公司，便宜99块钱，全部好像就包括了已经。那如果说是注册有限责任公司的话，你要请律师，你要找会计，那1000把2000块钱，这是可能是需要花出去的。对，当时我就是贪个小便宜，我就觉得那我们就注册一个个人公司吧。但是最后我们发现，你如果这个是达不到你的需求的话，你可能还得再花钱去重新做这件事情。对，而且是要花更多的力气去更改这些事情，因为当时就像我们仓库的合同啊，都签的我们之前那个个体户公司，然后后面又要跟房东去沟通去改呀什么，其实可能当初在你看来是省了钱，但是为你后面增添了很多麻烦，所以是建议大家在开公司之前就搞清楚自己开公司的这个类型啊，就是风险啊什么的，就在最开始的时候就能定位比较准确吧，这样之后也可以为你省去更多的麻烦。 对，其实开始的时候你就可以问律师，就他们知道你这个公司会承担多大的风险，因为他们见了很多，所以呢，这个时候你一旦说出来，他们就会建议你做一个什么样子的公司会比较好，去避免什么样各种风险。好了，这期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下一期呢，我们会跟大家分享作为新的商家在申请 POS 机的时候会遇到哪些问题。谢谢大家收看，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就赶紧订阅我们吧，然后要记得打开小铃铛哦。拜拜拜拜。大家收看，然后挺好。谢谢大家收看，我刚才那边好崩溃啊。